是清晰的或者是白色泡纹痰。第二个呢是黄痰、浓痰。第三类痰呢是血丝痰。那么咱们唯独没讲还有一种痰的类型，这个就是往往在久咳当中会出现这种痰，绿色和黄色相间的这种痰。那么这种痰呢，西医往往就认为的是绿脓杆菌感染，这也是非常棘手的一种疾病。咱们中医呢，中医治疗这个疾病啊，方子可以说要是开出来的也是非常的复杂。在食疗粉当中，咱们用这4味组合来针对这一类型的痰。茯苓化痰，无论是哪一种痰，哪一种痰色，哪一种痰的类型，首先都要用茯苓。然后呢，咱们中医认为啊，这种痰呢，它一定与肺和肝这2个脏腑有关。5脏6腑皆令人咳，这种黄绿相间的痰呢，它就与这2个脏腑有直接的关系。那么咱们肯定要有入肺经的，要有入肝经的。梅枣呢，梅枣它是敛肺的，收敛的，这个时候呢，起到一个收敛肺气的作用。三金呢，三金它是入肝经的呀，它可以清肝胆湿热。我们在临床当中发现啊，针对这一类型的呢，它往往都有肝胆湿热，所以一定要用三金来清肝胆湿热。牡丹呢，来泻肝火。这是针对这一类型痰导致啊，它是久咳有这一类型痰，咱们开的一个基础食疗方。那么在久咳的过程当中啊，它还会有其他之前咱们说的3种痰色的表现。那么咱们再根据之前的那个痰来进行辩证，这里就不做详细的讲解了。如果在久咳当中遇到清晰泡沫痰，咱们就按照一般性咳嗽的方式来治疗，加上久咳咱们的一个治疗方案。久咳呢，久咳的基础方是杏苏、椒圆和桃红。所以啊，这里咱们说加前面都有一个久咳的基础方，杏苏、桃红和椒圆。下一个类型呢是阴虚久咳，也就是阴虚导致了久咳。这有几种表现呢？有几种特点啊？咱们看看，久咳咳甚于夜间，也就是说白天的时候呀，他的咳嗽不厉害啊，或者是不怎么咳，一到了晚上呢，咳嗽就加重了。咳甚于夜间，或者是呢发热于午后，上午没事儿，一到下午就发烧。而且这种阴虚导致的发烧呢，它往往不高烧，往往都是低烧这样的一个范围之内。这2个条件有一个我们都认为是阴虚导致的咳嗽，那阴虚了就要滋阴，在杏苏、桃红、椒圆的基础上，我们需要加上养阴的、生津的麦味、桑杞养阴。还有一种情况，我们认为也是阴虚导致的咳嗽，咽干或者是脉细数。脉细数也是一个阴虚的一个脉象。那么咽干呢，我们为什么也认为是阴虚呢？咽干如果是口干，我们可以认为它是肺胃津亏了。那如果是咽干呢？咽干是说的是在咽喉深处。我们说肾经啊，在咽喉深处，也就是喉咙处有一个支脉，所以但凡是表现出有咽干这个表现，我们一般都认为它是肾阴虚。肾阴虚，所以一定要养阴。这种情况再加上久咳，我们就需要在久咳的基础上再加上桑杞和麦味来养胃生津。如果你仅仅咽干是肾阴虚导致的咽干，你用麦味肯定没有效果，一定要养肾阴，用桑杞。下一种类型的久咳呢，是与季节性有关的啊。有的人我们经常会听到有些人说，我到某一个季节就发病了啊，我到每一个季节就加重了。咳嗽呢，咳甚于寒冬，也就是说它一到冬天就加重了。冬天这个季节是哪个脏腑来当令呢？是肾这个脏腑，是不是？那肾这个脏腑来当令，所以啊，无论是咳嗽这种疾病啊，还是其他的疾病，一旦到冬天发作或者是冬天加重，那一定与肾有关系。这咳嗽呢，咳甚于寒冬，或者是背凉肢冷。背凉肢冷是不是也是肾阳虚的表现呢？所以啊，这一类型的咳嗽呢是与肾有关，确切的说呢是肾阳虚导致的咳嗽。5脏6腑皆令人咳，这个呢是与肾有关系的。那肾阳虚温肾阳呢，就用黑草来温肾阳了。这里面咱们还加上了一个黄草，黄草还可以植入肺经来温肺。
这是针对肾阳虚导致的久咳，咱们用这基础方加上黑草和黄草。那咳肾于春季呢，一到了春天我就加重，或者是咳嗽引起这个胸部的疼痛，胸这个位置疼痛。咱们说春季是哪个脏腑当令呢？肝当令。所以无论是咳肾于春季或者是咳引胸痛都与肝有关系。所以这一类型的咳嗽就是肝和肺这两个脏腑，咱们来找问题。咳引起胸痛，它也是说明肝的问题。那么一定要养肝，一定要养肝是吧？肝郁气滞，咱们就疏肝理气，然后有肝火就泻肝火。那基础方加上牡丹泻肝火，青草来养肝柔肝。这个里面咱们临床上遇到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案例，这个女性她是做医疗器械这个的北京的各大医院的医疗器械都是由她来供应的。她就是一到春天就咳嗽，她有个什么特点呢？她特别害怕一样东西，她就是害怕过年。过年每个人都喜欢过年，她就偏偏不喜欢过年，因为一到过完年之后她就要开始咳嗽了，所以她不喜欢过年。一到过完年之后就咳嗽，这是不是也就是春天要到来了呢？他就是这个时候发病。那咱们学完了是不是知道它一定要与肝有关系？咱们呢因为他之前西医治了很多，因为他有很多西医的这个资源，甚至呢去国外美国日本也治过他这个咳嗽，也没有治好。中医呢也治了很长时间，也没有治好。最后呢找到我们，这个案例是胡老师非常典型的一个案例。胡老师呢也是一看他的症状，一是发病的时间呢是在春天，还有呢他的性情特别急，特别就容易生气了，这是不是都是肝火的表现呢？所以咱们在治疗久咳这个方的基础上在杏苏胶原桃红的基础上加了养肝的泻肝火的，他的这咳嗽就治好了。这就是咱们说咳嗽的病因是不是很复杂呢？有的时候病因复杂，你不知道它不止于肺又不离于肺这个病例呢就是与肺这个脏腑有关系，还与肝这个脏腑有关系，一定从这两个脏腑来考虑它咳嗽的病因，才能够把这个咳嗽治好。下一个久咳，咱们说刚才呢春季与肝有关系了，这个里面两条呢还是与肝有关系。肝与肺它导致的咳嗽，这个之间的关系非常密切。咱们常常说肝火犯肺，肝火犯肺。肝呢在五行当中它是属木的，而肺呢，肺属什么？肺是属金的，木火可以行金。这个临床上表现也还有两个表现，这里咱们总结了两条。第一个久咳呢是肋痛，也就是两肋痛，不能左侧而卧。这个为什么咱们说与肝有关系呢？两肋这是肝经循行的路线，是不是肝经循行的路线，肝经绕阴气，抵烧伏过血泪，这两肋包括胸这个位置，这都是肝经循行的路线。那肋痛咱们说要有肝有关系，那不能左侧而卧呢？咱们说肝它是在它的生理位置是长在右侧的，但是为什么左侧不能而卧？咱们确定是与肝有关系呢？在咱们中医里面肝气是属左的，而肺气呢肺气是属右的，所以这位置咱们这种情况它是属于肝气不舒，这个地方胀，所以它不能左侧而卧，而肝气在左侧主生发。这个时候引起的久咳，那一定还要与从肝这个脏腑来着手，是不是？除了止咳的基础上，咱们还要加苏力疏肝理气的，青草呢柔肝，胶原呢是养肝血的，从肝这个脏腑着手。那如果在这个基础上它又出现眼睛胀，然后眼睛出现眩晕的感觉，这个时候咱们认为它是肝火有肝火了，咱们需要用牡丹来泻肝火。第二个呢，第八条久咳脉左关独弦，只要有这一条左关独弦，咱们知道这个脉象左关它是肝脉，如果肝脉出现弦脉，肝脉独弦，咱们可以直接的断定它是与肝有关系的，所以一定还是养肝，是不是？在咱们食疗粉当中苏力、青草、牡丹，这是直入肝经的3味食疗粉，在这里面都需要用上。胶原呢养血的，它也养肝血，这是咱们说的肝与肺之间的关系导致的久咳。下一个呢要与心这个脏腑有关系了。
心火伤肺。咱们说心在五行当中属什么呢？心属火，是不是？心属火，那心火伤肺。